大宝最近发腮了，胖了，绝育以后越来越胖了。大宝，你怎么又横向发展了？眼睛颜色也更深了。大宝，今天我可没有放水杯，我的水杯都被你用尽了。我现在无杯可喝，我直接接着水龙头喝，看你还咋用我的杯子，看你那表情，大宝，你那啥表情？今晚上就不睡了，干嘛呀？找姐姐跟你玩去，脑袋让挠挠。哎呀，撒娇劲儿，小狮子。我的眼神儿，你跟你爸也一样样了。啥眼神儿这是？你逗你爸的眼神儿呢？大宝。